来，快8点多，快9点了，我们来听听看红包厂的歌星在樱花红包厂给你唱的，红包厂的歌星红伶小姐，红包厂的歌星红伶小姐，红伶小姐唱的《天涯芳草》。是的，每天从不同的角度、不同的人身上发掘不同的人，天涯芳草他们唱的各方面的，脸色的表情，歌词的感情。这是在樱花歌厅，红伶小姐所唱的《天涯芳草》，风味又不一样。